哎呦，不要抓鸡缸啊！来，你现在就来蹲啊！这个精神现在给你打得不成体了。不是，就来给我打得不成体啊！那现在又压胖，不需要补。你在胖哦！把你玩了。好了，不要听我哥乱讲。 我现在确实长胖了好多，没认识你哥都才八十多斤，现在连我和公公还没重复到了，稍微胖点也好看啊。到时你也要多补哈，你想吃鸡饭，我去山上挖些老母鸡翅根回来炖鸡来吃。这个可以。<笑>喂，看下金鱼哈。要抓了。你看花。 不红啊，小花已泛泛落地上。你看时间朗朗有光照，留了树影总化成亮。你看你拉住我的模样，你别慌张，你如此慌张。你看十里繁花成街巷。 看浪花，看街市上。看花儿不红啊，小花一般在落地上。花。花。你看你拉住我的。喂。 我还敢回来，记不清了。啊，你不要黑我。你看花儿多。他刚刚自己把脚插进里面了，我这样打电话给你。你吓死我了你！宝贝，来妈妈抱，去后头那背篼跟出头回来。真的是，嘿。 喂，你回来啊，来看金爷，我蒸饭。好。快快快快快快！ 闻到香味了，准备吃饭喽。嗯，阿嫂给你买了双新鞋，哇！哎，身高不够，高跟来凑哈。<笑>鞋子小，可以买双合脚的嘛。谢谢。有些人如果感觉不合适，也可以换个合适的。不要怂恿人家，因为是你哥嘞，你就这样对我啊？我觉得喵喵瘦得很，还看个我，我都看不好。 我以后一定会看得好好的，还不呢？多吃点，因为你最近又瘦了嘞，还长高啊！<笑>妈妈喝水。谢谢啊，妈妈不想喝。喝嘛，多喝水，身体好。姐，真乖。<笑>叫你来干嘛？我就不问那些什么呀。 你是皮痒喽，早上我鲍鱼花煎饼煎啊，你上次在我堆在笼子里卖完了没有收拾的？你给我快！喂，刚刚是哪？我只想问他，我之前他们家的鱼没来吃到，我们家都没有煮，所以我要拿回去吃嘛，然后把鱼留着吃。 你饭吃了不错了，那谢谢天天爸爸，明天妈妈做个茄子，直接最大一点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妈妈。喂，晓得啦，明天我再接你上街。晓得就好。<笑>
善愿望。合适的收场，虔诚的模样，能深情的渴望。故事还长，有你就是远方，但你的在心上，让泪滴脸上。哎，老师，咋开呀、啊？刚去家没认人啊？乔不是在家了吗？乔门啦，没认人。我家最近不在装修吗？我说想给你家借点钱。哦，这样还开销，我家开销已经很大了。喂，喂，来了来了。大白天关门干嘛子啊？没得事。嗯，放心，你来我抱一下。小妈咪呀。对流星，我许下愿望，合适的收场，真诚的模样，能撑起的渴望，风浪不是海浪，有你就是远方。让我泪滴又脸上，不惧黑夜和漫长，不知道在身旁让我世界发亮。我们不是海藻，爱是唯一信仰，我的爱你成长，你的爱就给我收藏，留给人生目目光，我们一起陪着时间成长，迎着个人生目目光，我们一起陪着时间成长。哎，那老师来盖呀？简单啊。对流星，我许下愿望。大老师啊，好吹啊，好香啊，老远就闻到啊。狗鼻子，你这狗鼻子。看的是月饼，好期待哟、哦。我太真了，有你就是远方，伴你刻在心上，让我每天有梦想。那大月饼可以啊，来这你还吃一点就够了。这样以后没有机会送一步，那当然送一半。在身旁，让我世界